天道好轮回，这苍天饶过身子看看，俺娘的好家伙山，哎呦哎呦，一个都拉不下，一个都拉不下。早晚的事你看见了没？妈，你不是说一冬天都不带感冒的，谁感冒你也不感冒呀？这怎么的？我还没。你看我这个猴，你不是说你别人感冒你光小吼啊？怎么？哎，你的抵抗力也不行了？我还没说过。用挨着嗓子吗？这是？嗓子哑了。冤我的这两天不能打理呀，好家伙！这会儿了，这一家子的突然感冒呀，转了圈儿，我刚好着了，你看这嗓子也清着了。这了，我妈跟吴萌又接上了，尤其是为那个小黑猴，黑猴你吃呗？妈你俩吃呗？我喝水。我喝水。喝水，我给你们倒几瓶了，给你冲着一勺喝啊！你也喝水呀？等着啊！妈，我想吃草莓。你想吃草莓给我说有没用啊？你不找小娇？你给小娇说，小娇给你买去。你说我有啊？我想吃，他给我买啊。你说你吃，他给你买啊。行吧。先给我妈跟吴萌一人冲个梨膏喝。哇塞，最近是感冒的太多了，一家子换了圈的。估计现在刚好着了，这不吴萌跟我妈又接上了。哎呀，行，一勺梨膏，一人一勺。哎，喝了，行了。哎，好喝吗妈？行了呗？行了，挺好喝。不过这我想吃点水。一会儿我去买梨的，大梨咱们窗口。我可不吃梨，还你吃没妈？我想吃草莓。哟，跟吃草莓一样。嗯，没事，安排。你吃没？没事，我什么都行，主要是嫌弃着妈，妈吃么我都跟着吃么啊。你也吃草莓啊？妈先买100块钱。好家伙，这妈吃买100块钱草莓吗？看看。我就也是呗，草莓20-40一斤，现在100块钱草莓。我就行了，等着吧，我给你们买草莓呢啊。快点就。草莓吃上来没妈？吃了的。婶儿，你干么呢？买草莓的去呗。走，咱买草莓的啊！你不去吃啊？我娘的，20块钱买6个大梨，30块钱买这么些草莓，你吃一个啊？一会儿我给你来点稀稀啊，对吧？挑了半天这不了，还有个坏的，真是哦！搞点烟，把这梨的表面咱们使劲搓搓，给他们整个梨吃进来，给我妈给我们。行了，给你100块一个行吧？把这烟使劲把这皮儿，咱们给它搓稀，给它涮干净了，备用。咱把这梨给它削了皮儿，把这个皮儿别扔了啊，放在外儿呢，一会儿咱们备用。削好了梨皮儿，咱们把这个头给它切下来，把中间把这核咱们给它剜掉。弄好了，咱们先把它放在这梨皮上，咱们一个梨上头扔上5个花椒粒儿，为的是更清甜。哎，别过，哎，每一个梨里头咱们放5个小枸杞，然后呢搞上一会儿黄冰糖，放黄冰糖不怎么耐上火，给它扣上盖儿。然后最后在每一个里头是吧，咱们捏上一点点盐，补充点电解质。开始上锅蒸，小锅你盛不下，咱们大锅你蒸。先中间来一个，两边再一边来，哎呦，来一个。哎，水开了以后啊，大火咱们蒸它1个小时。行。哇塞，出锅了，熟了，看看来。这个梨咱们没放水，几个都有糖，把这个喝了，哎，不可了。行，蒸成了，给我妈他们端去。别上锅，锅你捂着俩，一会儿给我妈拿去，送给我妈他们去。先都给我婆他们端去。给你妈，快点，弄着糊糊的把汤喝了啊，搞了个小花椒，喝了别锅。给你啊。这草莓呢？草莓你倒忘不了草莓。我吃草莓。这草莓。妈吃。主要是妈喜欢吃。我给倒水。妈喝点汤。哇塞，我没搞水呀，整个得做梨汤呀。好喝呗？好喝。
你大草莓也吃上了，我还尿了，好。妈，草莓好吃。甜了吗？好吃，吃上来呗。上来。行了，我吃了我还给你买的啊。我有了。行了妈，你们吃吧，我可走了啊。干嘛的？我给我妈拿2碗去，我妈也得吃这个，她也不吃了你。是的，对，他也不。我也去。算了，你赶紧好了，好了莫干活。这伺候了，把你来了吗？都喝了啊，都慢点啊。哎，慢点就。哎，妈，给他们吃吧。